凤凰美洲新闻由选择 State Farm， 让您稳健一生。中国东方航空全新起航，静候您到来。劳力士华人独家代理李新华翡翠金城。纽约人寿传家之宝，华明胜律师事务所联合赞助播出。美国家公园批准特朗普烟花秀惹争议，沃尔玛参与竞标 TikTok， 股价应声上涨。加拿大联邦法院拒绝孟晚舟披露文件申请。晚上好，欢迎收看8月27日的凤凰美洲新闻。新闻首先带您来关注，美国总统特朗普27号在白宫发表完接受提名的演说后，将在华盛顿纪念碑附近燃放烟花庆祝。但作为联邦政府部门，美国国家公园管理局批准烟花秀，并支持特朗普，可能违反了美国的法律。27号是共和党全国代表大会第四天，特朗普在最后一晚发表接受提名演说。共和党全国代表大会已经获得了美国国家公园管理局的批准，在特朗普演说一结束，就会在华盛顿纪念碑附近燃放烟花庆祝。另外，美国国家公园局还制作了一段视频介绍烟花秀，并且称赞特朗普为国家公园提供了更多的资金。批评者立即指出，作为美国联邦政府部门，国家公园管理局可能违反了禁止联邦机构和雇员参与政治活动的哈奇法规定。华盛顿公民责任与道德规范办公室副主任谢尔曼指出，联邦拨款法明确规定，政府的资金是用于为美国公众服务，而不是帮助政治人物执政。国家公园管理局允许共和党举行烟花秀，违反了这一规定，此举是利用联邦资源进行政治活动。不过，共和党全国代表大会回应表示，将会偿还国家公园管理局为这次烟花秀所支付的费用。根据美国宪法第一修正案，任何团队都可以申请在国家公园举办活动。美国竞选法律中心专家马斯科指出，美国国家公园管理局很难拒绝白宫等机构提出的请求。在这次事件中，使联邦政府机构和设施政治化的责任在于美国总统。在历史上，没有美国总统在白宫或者林肯纪念堂发表过竞选演说。凤凰卫视王冰如、王天翼华盛顿报道。另一方面，美国总统特朗普27号表示，将于周末到受飓风劳拉影响严重的地区视察，并透露自己曾一度考虑推迟共和党大会的讲话。特朗普将在当晚的讲话中谈及威斯康星州多日来因警察暴力引发的抗议活动。美国总统特朗普当天和副总统彭斯一起到访了联邦紧急事务管理局，听取有关飓风劳拉的简报。特朗普表示，将于周末前往受飓风影响较为严重的地区视察飓风造成的破坏。I was actually prepared to postpone the speech tonight and make it on Monday. I was going to Texas. I was going to Louisiana. Maybe Arkansas. Looks like Arkansas. I just spoke to the governor. It's going to be in pretty good shape, but they'll need some help. 另外，美国威斯康星州诺基沙市警察日前开枪击伤黑人男子引发的抗议示威活动，27号持续进行。特朗普在连任竞选中将恢复法律与秩序作为其竞选活动的核心。特朗普的竞选团队透露，特朗普在接受提名的讲话中将谈及基诺沙的情况。I can tell you that Wisconsin, I appreciate the governor calling and saying he wanted.National Guard, as you know, last night was very quiet. The night before wasn't. And the reason it wasn't, they didn't have proper protection. But I respect the governor's decision to get that protection. The National Guard did a fantastic job. 为表达对种族歧视和警察暴力的不满，密尔沃基雄鹿队26号拒绝参加季后赛比赛，最终 NBA 决定推迟了3场季后赛。ESPN 27号援引消息人士报道，球员已同意恢复之后的比赛。I don't know too much about the protests, but I know their ratings have been very bad, and that's unfortunate. They've become like a political organization, and that's not a good thing. I don't think that's a good thing for sports or for the country. 凤凰卫视王佑佑、白帆华盛顿报道。
美国大型减价零售商沃尔玛27号表示，加盟微软公司，共同竞标 TikTok， 沃尔玛股价当天也是应声的上涨。另外，路透社报道 ，TikTok 母公司字节跳动要求 TikTok 的工程师为关闭美国业务制定应急的计划。据媒体报道，美国资金雄厚的大型减价零售连锁商沃尔玛周四表示，将会与微软银行合作，参与微软公司对 TikTok 的竞标，扩大沃尔玛市场行销平台的技术含量，提升向年轻族群消费者的业务曝光率。Walmart is trying to position themselves with a younger demographic, in my opinion. And we might see some interesting cross-marketing opportunities with Walmart and Microsoft with a purchased TikTok. 沃尔玛也在周四对媒体表示，由于 TikTok 的电子商业平台在广大年轻族群消费者中的知名度，所以收购 TikTok 将会有利于沃尔玛在开拓新的市场领域，扩大对不同年龄层次的消费者的接触范围方面有着重要的意义。虽然沃尔玛股价在周四消息传来之后上升 4.5%， 但是华尔街投资人仍然对大型零售连锁商与短视频技术平台在公司文化整合与业务渗透方面保持观望心态。We don't know how these companies are going to use it for their strategic advantage at this point, and it's going to be very interesting to see what they can come up with.华尔街专家认为，虽然目前很难推断最后花落谁家，但是断定 TikTok 将会是这场竞标中的大赢家。TikTok 最快将在下周做出销售决定，销售金额可能会在200亿到300亿美元期间。凤凰卫视彭哲江广富纽约报道。另外，受到疫情的影响，过去一段时间以来，旧金山湾区的房屋市场出现了戏剧性的变化，很多地区房价反弹。疫情初期，因为股市暴跌，让人们对房市的走向产生疑问，一度很多买家都选择观望。但一个多月后，湾区的房价出现戏剧性的反弹，原因就是居住环境升级的需要以及股市获利后的消化。很多的刚需其实它需要释放，它不会受到这个的影响，因为尤其 SIP 之后，非常多的人意识到在家的时间加长之后，它会需要一个更宽敞的一个空间。就是大家还是对股市能不能这样持续的飞涨是有一个怀疑的。当它的获利是到达一定程度之后，它需要有一个套现。那么套现之后，大家对通货膨胀的这个恐惧会导致说这个钱需要找到一个出口。那么反过来说，可能 upgrade 的这个自己的居住条件变成了一个首要的需求。目前湾区的独栋住房 single family house 最为抢手，属于卖方市场，而联排房 townhouse 和公寓 condo 的市场上，买家可能更有优势。房价的反弹也引发了买卖双方心态的微妙变化。对 buyer 的心态来说，大家普遍认为说现在经济如此之不稳定，可能也许我好好淘一淘，我能够找到一个 deal。 但是对 seller 来说，就是虽然说我现在就是经济也不稳定，但是市场还是如此的火热，所以呢，我希望我的房子能卖一个很好的价钱。过去两三年来，湾区的房市背离了春夏旺秋冬淡的传统趋势，每年十月都出现过反弹。另外，专业人士预计今年秋冬季的房市会受到金融政策以及大选的影响。如果你是真正的需要买自住房的话，你永远不要 timing market， 因为没有人能够做到。但是如果你是投资或者说你 upgrade， 你可以考虑一下，就是说如果一旦房子再往下走的话，你是不是能够承受这个结果？当然，如果房市往上走的话，大家都很皆大欢喜。与南湾硅谷房价反弹不同，很多人选择搬离旧金山。专业人士认为，受疫情影响，大量室内短租暴跌，而对房客的过度保护又打击了房东权益，两方面因素导致旧金山的房价出现下降趋势。凤凰卫视刘海平，旧金山报道。另外，加拿大联邦法院日前拒绝了孟晚舟律师关于公布更多加拿大情报局 CIA 啊。
另外，加拿大联邦法院日前拒绝了孟晚舟律师关于公布更多加拿大情报局 CSIS 文件内容的要求。不过，有律师就表示，这并不意味着联邦政府提供的文件中遭到涂黑和删改的内容最终不会公开。孟晚舟代表律师向法庭申请公布加拿大情报局 CSIS 文件中遭到涂黑与删改的部分，认为这对于证明逮捕孟晚舟的程序侵犯了他的宪法权利至关重要。但是加拿大联邦法院的法官拒绝这一要求，认为这些文件中遭到涂黑删改的部分与孟晚舟律师的主张无关，而且内容保密对于国家安全更为重要。温哥华资深律师王仁铎表示，这并不意味着这些内容最终不会公开，因为主审孟晚舟引渡案的不列颠哥伦比亚省高等法院法官尚未对此作出裁决。始终最大的权力是在于审案的法官，因为他认为在这个案件里面 我的立场我的地位和那个联邦政府联邦法院的法官和要处理的问题不一样，所以我认为这些应该透露的话就可以透露了，所以他还有个机会的。王仁铎指出，联邦法院律师更多从国家安全角度考虑是否应该公开文件内容，但是主审孟晚舟引渡案的不列颠哥伦比亚高等法院法官则要考虑的是对当事人的公平公正。因为你在官司方面，譬如说尤其是你是控方，你要有很多东西是不可以隐瞒的，所以变成控方现在说我有些我不可以公布，那法官就要考虑到你不公布这个审讯会不会公平啊，诸如此类的东西，所以变成是个机会应该大很多。王仁铎还表示，如果不列颠哥伦比亚省高等法院认为披露文件内容有必要，可能会以避免聆讯、禁止旁听或者禁止传媒报道等方式，确保有关国家安全的敏感资料不被泄露。凤凰卫视祖克勤、滕中勤，温哥华报道。首届国际蓝莓节在线上正式开幕，众多嘉宾通过网络连线的方式出席祝贺，对加拿大温哥华蓝莓产业的发展前景一致看好。首届国际蓝莓节由爱购网、HBH 之家论坛以及蓝莓产业园区联合主办，为温哥华的蓝莓产业提供了广阔的发展市场。国际蓝莓节提出以温哥华盛产的蓝莓为媒介，开创 HBH 新生态的生活理念，倡导 health 健康、 beauty 美丽、 happiness 幸福无界融合的新商业、新时尚，促进温哥华的经济发展。加拿大 CTG 世源公司董事长方君学先生对首届国际蓝莓节在温哥华的成功举办表示支持与祝贺。众所周知，大温哥华区域是世界上最好的蓝莓的产地之一，拥有研发、种植、加工、销售等完整的商业配套，在温哥华发起第一届国际蓝莓节名副其实。第一届国际蓝莓节定位于健康、未来、幸福这个主题上是非常好的。首届国际蓝莓节的活动将一直持续到8月31日，在此期间，国际蓝莓节将通过网络在线上举办蓝莓产品推荐会、美食分享会等特色活动，促进温哥华蓝莓产业资源的开发，将温哥华打造成以蓝莓为形象代表的特色城市。凤凰卫视苏慧文、殷明江，温哥华报道。好，广告过后我们来看更多的消息。感谢回来，我们来看今天来自美国各地的简讯。威斯康星州黑人男子布莱克23号被警方枪伤，导致瘫痪事件，引发当地连日示威抗议警方滥权。26号晚，大批的民众走上街头，示威者高喊“黑人的命也是命”的口号，过程大致和平。早前，威斯康星州发生在示威期间有白人少年枪杀两人的事件，州长艾弗斯呼吁和平安全集会。他授权派出500名国民警卫队，并正在与其他州商讨增加人手。当地从晚上8点起开始实施宵禁。副总统彭斯在共和党全国代表大会上强调，基诺沙、波特兰和明尼阿波利斯的暴力必须停止，将恢复全国街道的法治。司法部宣布已经对布莱克案件展开联邦民事权调查，而威斯康星州检察官也公布了案件的初步调查进展。
抖音国际版 TikTok 全球首席执行官凯文·梅耶尔上任未满三个月，就在27号发布内部信宣布辞职。梅耶尔在信中表示，近几周来随着政治环境的急剧变化，在这种背景下，他决定离开公司。 TikTok 母公司字节跳动方面确认了梅耶尔离职的消息，并表示尊重凯文的决定，也感谢他为 TikTok 付出过的努力。梅耶尔原是迪士尼公司的高管，今年五月他加盟字节跳动，成为字节跳动首席运营官兼 TikTok 全球首席执行官，任期从6月1号开始。四级飓风劳拉27号凌晨在南部墨西哥湾沿岸地区登陆，是今年袭美最强的风暴。虽然不久即减弱至2级，但仍造成广泛的破坏，并导致至少4人死亡。劳拉当天凌晨在路易斯安那州西部沿海地区登陆，最大的风速达到每小时240公里。登陆后在州内造成不少的破坏，其中在遭受飓风正面冲击的莱克查尔斯市更是满目疮痍，一些楼宇玻璃粉碎，房屋屋顶破损，瓦砾散落在街道上，当地大多数地区失去电力供应。有灾民说从未见过这种景象。国家飓风中心警告称，劳拉仍会带来狂风暴雨以及掀起致命的6米暴潮。墨西哥湾沿岸约62万居民接到了疏散令，但仍有人坚持留守家园。根据约翰霍普金斯大学的统计，美国已经连续3天单日新增患者少于4万人，但周三确诊病例再次达到46000多例，当天的死亡人数再次突破1200人。另外，美国儿科学会分析发现，自本月6号至20号，儿童确诊感染的案例超过74000宗，在2周内增加了21%。此外，新冠疫情已经波及全美超过750间高校，有超过26000人新冠阳性，有64人死亡。其中有7间位于南部的公立大学的校内均发现超过500人确诊，有至少30间高校已知感染人数超过200人。亚拉巴马大学伯明翰分校的患者甚至接近980人。调查发现，病毒最容易传播的场所包括宿舍、校外社团以及酒吧等等。凤凰卫视综合报道。我们来关注一组来自两岸3地的短消息。正在挪威访问的中国国务委员兼外交部长王毅27号会见了挪威首相索尔贝格，并同挪威外交大臣瑟雷德举行会谈。王毅在联合记者会上表示，此次对挪威的访问传达的主要信息是要珍惜中欧关系的健康发展，并尽快开展后疫情时期互利合作。中国解放军南海战区28号凌晨发放消息，指责美军马斯廷号导弹驱逐舰27号擅自闯入中国西沙领海。解放军南海战区新闻发言人李华敏大校表示，美方无视国际法规则，一再到南海挑衅滋事，严重破坏南海国际航行秩序，敦促美方立即停止此类挑衅行为，严格管控海空军事行动，严格约束一线海空兵力行为，以免引发不测事件。今年第8号台风巴威在27号中午移入辽宁省境内之后，向东北方向移动，下午5点在吉林省境内减弱为热带低压，并进一步减弱。晚上8点，中央气象台对其停止了编号。不过，巴威登陆仍给东北大部分地区带来强风暴雨。国家防总要求各地警惕可能引发的中小河流洪水、地质灾害、城乡积涝等等。凤凰卫视综合报道。好，休息过后我们再来关注今天的财经消息。感谢回来。在财经方面，美股三大指数周四是涨跌互见，标普500指数再创新高，纳指小幅下滑。美联储宣布新的政策框架，引入平均通胀目标，强化零利率预期。我们来看今天华尔街股市走势情况。美股主要股指在今天早盘和午盘都维持涨跌互现、盘中震荡的格局，而在尾盘呢，整体走阳。不过纳指在今天的涨势是相对疲弱，道指受到银行股提振，那今天的走势比较强劲。投资人在今天权衡了美联储主席鲍威尔发表的讲话，那么其中释放的鸽派信号暗示了美国长期的低利率政策在今天是提振了市场情绪。另外，随着美国疫情的持续趋缓，也在一定程度上给美股市场带来
来信心。而在道指方面呢，今天金融股市强势提振道指走高，那么包括美国运通、摩根大通以及旅行者保险普遍的涨幅呢都在3.5%以上。另外呢，一些大型的科技类个股在午盘过后也纷纷转涨提振道指。而在道指盘中今天维持跌势的个股并不多，那么包括辉瑞制药、耐克及麦当劳都是在尾盘时跌幅仍然比较明显。而沃尔玛今天盘中一度大涨5%，在道指盘中表现最佳。而在标普百指数方面，今天只有两个行业板块在尾盘仍然维持跌势。电讯板块在昨天强势领涨，但是今天是领跌大盘，跌幅在1%以内。另外非必需消费品板块在尾盘仍然维持0.5%左右的跌势。那么今天呢，金融板块是全天强势领涨大盘，房地产板块及医保板块在午盘过后的涨势都是迅速的扩大。那么科技板块今天涨势较窄，在午盘一度盘中窄幅反复，其他行业板块都是基本走平，在尾盘小幅走高的态势。另外今天原油期货价格是收跌0.8%，黄金期货价格收跌1%，美元指数全天维持小幅下行。以上就是星期四美国股市情况，凤凰卫视陈清伟纽约报道。我们来关注由 TD Ameritrade 德美利证券提供的全球财经指数。以上全球财经指数由德美利证券提供。我们来看一下未来24小时的全球天气情况。以上就是这节新闻，更多的新闻资讯请登录凤凰新闻微信平台，感谢的关注。凤凰每周新闻有选择 Stay Far，让您稳健一生。中国东方航空全新起航，静候您到来。劳力士华人独家代理李新华翡翠金城。纽约人寿传家之宝，华明胜律师事务所联合赞助播出。